OK，下面我们来看一看这个导数的第二种应用啊，这个应用呢叫做用速率求速率。那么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我们已知某个变量它变化的速率，然后呢我们想求一个跟它相关的这个变量变化的速率是多少。我们来写个式子，其实就知道了。比如说我们说 y 和 x 是相关的变量，而且我们知道它们的关系是 y 等于 f(x)，然后我们知道 x 这个变量的变化速率 dx 比 dt。为什么说它是速率呢？因为我们说分母上是时间的变化，对吧？分子上是 x 的变化，所以它俩一相比的话，就得到的是其实 x 变化的速率。那么我们知道这两个东西，这是已知条件，我们想求的是 y， 对吧？y 的变化速率，也就是 dy 比 dt， 这个怎么办呢？其实非常简单哈。我们说我们不知道 dy 比 dt， 对吧？但我们知道什么 dx 比 dt。那么不妨这样，用 dx 搭个桥，对吧？搭个桥，这块分母上添一个，分子上也添一个，那么它我就知道了，对吧？当然它是什么，其实也很简单，因为这个dy 比 dx 就是 dfx 比 dx 嘛，对吧？然后这个 fx 的形式我知道嘛，所以它的实际上就相当于对 x 求个导数嘛，所以也就知道了，所以 dy 比 dt 也就能求出来。那么下面我们来举个例子哈，比如说用打气筒给气球打气，然后打气筒打气的速率呢是5立方厘米每分钟，这个 min 就是英文单词 minute， 也就是分钟的意思。然后呢，这个气球的半径现在已经达到了10厘米。那么，请问这样如果接着往下打下去的话，这气球肯定越变越大，对吧？那么请问这个时候，这个气球半径增长的速率是多少？那么我们不妨用小写字母 r 来表示这个半径。那么它显然是时间的一个函数。然后呢，用大写字母 v 来表示气球的体积，对吧 ？v 就是英文单词 volume 的首字母嘛，体积嘛。然后现在我们已经知道的是什么呀？是 dv 比 dt 等于5，对吧？因为其实打气的速率就是这个气球体积变化的速率，因为气全打在气球里边了，对吧？这个毫无疑问。那么 dv 比 dt 等于5，想求的是 dr 比 dt 是多少啊？对吧？那么我们现在还缺一个什么呀？是不是还缺一个 v 和 r 的关系啊？这两个变量 v 和 r 的关系，那么其实也很简单 ，v 等于4/3派 r 的立方，对吧？这是球的体积公式嘛。然后，当然我们近似的把这个气球看成一个球啊。然后我们来看一看如何用 v 来表示 r。OK， 我们来解一下啊，这个可以变成3v 比4派等于 r 的3次方，因此 r 等于什么 ？r 等于3v 比4派的，再开一个3次方，对吧？也就是它的1/3次方，对吧？因此我们就整理成了上面的这种形式，对吧？这种形式，我们可以接着往下做。那么 dr 比 dt 应该等于什么呢？应该等于 dr 比上 dv， 对吧？乘以 dv 比上 dt， 对吧？那么它是5，这个我们就知道，对吧？那么所以它应该是 dr 比 dv 是什么呀？我们看，就是 d3v 比4派的1/3次方，对吧？比上 dv 乘以5，对吧？我们接着往下看，其实这块就是它对 v 求导嘛，对吧？可以把它再写一个中间项，3v 比4派1/3，这块是3v 比4派，这块应该是 d3v 比4派除以 dv， 对吧？这块乘以5，对吧？那么这个毫无疑问呢，这个毫无疑问就是因为 v 前面成了一个常数嘛，这个常数就是3除以4派嘛，所以它就等于3除以4派。这个怎么办呢？我们把整个它看成一个三角形，看成一个三角形的话，那么我们用这个 dx 的 n 次方比上 dx 等于 n 倍的 x n 减1次方，所以它就可以变成什么呀？相当于1/3倍的三角形的负2/3次方，也就是1减1/3嘛。不对，1/3减1嘛，对吧？负2/3次方嘛。然后这个三角形当然我们要换回来，对吧？三角形是3v 比4派嘛，对吧？3v 比4派 ，OK。然后呢，乘以这个，后面就直接抄吧。这块就是3比上4派乘以5嘛，对吧？然后我们说3v 比4派不是2的3次方嘛，对吧？所以说这块其实可以换成2的3次方，就是4/3乘以 r 的3次方的负2/3次方，对吧？乘以3除以4派乘以5，那么再往下抄一下，这块应该是1/3，这应该是 r 的负2次方，也就是 r 的平方分之一乘以3比上4派乘以5，
我们说 r 等于10，对吧？所以 r 的平方就是100，因此呢，我们来化简一下，3和3约掉，这块呢5，这块变成100变成20就可以了，变成20，那么它就是1比上80派，对吧？那么这个速率也就求出来了。OK，那么我们来看一看这个，但这个思路完全没有问题啊，就是我们上面已经说过这个思路，完全是按这个来做的。那么我们看有没有什么别的更好的方法，对吧？我们刚才说，我们其实已知它的关系，然后我们明确的把 r 用 v 来表示，对吧 ？r 等于这么多 v， 其实完全没有必要把它解出来，我们就用这个形式也完全能够把这个事搞定。我们来看看怎么办啊？我们重新来写一下，这个 v 等于4/3派 r3，对吧？然后 dr 比上 dt 等于dv 比 dt， 对吧？等于5。那么求什么？求这个 dr 比 dt 等于多少，对吧？那么上面呢，我们是把 r 用 v 来表示出来了，也就是说把这个相当于 r 解出来了。那么其实完全没有必要，我们就用原来这个式子，其实也可以，完全没问题，对吧？我们把这个式子拿出来 ，v 等于4/3派 r3，对吧？那么这样两边同时写上 d 比 dt， 这边也写上 d 比 dt， 对吧？它仍然成立，没问题，对吧？我们再来看一下 dv 比 dt 等于右边我们看啊，这样把它擦掉吧，其实写右边就可以。这边可以变成什么呀？可以变成4/3派，这是一个常数，给它写到前面，变成 dr 的3次方比上 dt， 对吧？那么可以接着写成什么呀？4/3，这个照抄 dr 的3次方，那中间加一项变成 dr， 这块呢变成这个 dr 比 dt， 对吧？就是它变成了它，对吧？然后我们接着写，这个是4/3派乘以这个 dr 的3次方比 dr， 对吧？这可以用我们那个公式嘛 ，dx 的 n 次方比上 dx 等于 n 倍的 x n 减1嘛，所以它应该等于3倍的 r 3减1，也就是 r 的平方乘以 dr 比 dt， 对吧？我们来看一看 dr 比 dt 等于5，对吧？等于5，那么3倍的 r 方呢是什么呀？3乘以 r 是10嘛，对吧？r 等于10，所以它是100。所以这块呢应该是4/3，不对，这里写错了哈，这里写错了啊，它我不知道啊，对吧？我们知道它是5，对吧？那么它是4/3派，因此呢，我们把红色的这块它和它写在一起，就能得到一个方程，也就是5等于4/3派乘以300乘以 dr 比 dt， 对吧？因此我们就能推出来 dr 比 dt 应该等于这个3乘以5除以4派乘以300乘以300，这个应该就等于什么呀？80派分之1，对吧？这个也能完全解出来。所以说呢，我们是这样的，我们想求什么？我们想求这个 dr 比 dt， 对吧？那么当然，如果把 r 表示成一个 v 的函数，也就是这种形式 r (括号 v) 除以 dt 的话，这个当然能够最后表示出来，表示成一个什么呀？跟 dv dt 有关的东西，对吧？但是其实也没有必要，就是说一定要表示成这个 v 的函数，其实就用原来的等式，我们直接在两边，把它对 t 进行求导，对吧？就是都加上 d 比上 dt 的话，然后我们进行推导，其实完全也可以没有问题。这个叫做什么？这叫做隐函数的求导。隐函数求导。为什么叫隐函数求导？因为这个我们说我们想要求的是 dr 比 dt 嘛，对吧？我们上面这个就叫显函数求导，因为我们把 r， 你看 r 明确的用 v 来表示出来了，对吧？这叫显函数。那么如果我们没有明确的解出来这个形式，而是用这种方式，对吧？就是说我们目前这个一眼看不出来 r 怎么用 v 来表示，对吧？所以这叫隐函数。那么直接用隐函数其实也可以进行求导，这叫隐函数求导。